算算时间，你也该出现了。请用不要对我之行动，用是算得如此精准，当然要我的宝贝多的。师尊回头吧，你眼中的师尊是如此三心两意吗？净土，今天我以为呀，定要完成与二龙子的恩怨，就地无惜月呀。暗魔天梯，暗魔之招一冲而出，这月呀又比之者，都因所行。日天权北方归旋，焦土万劫，寒气燎原。呀，肚子，小红魔，旺财都失，净土已经如此对付鸳鸯，伊是你一手调解多地后，是你不该带他前来。净土君，你终于挺认真咯，这鸳鸯相当。请用此力缓解险境咯，是吗？炎红书生，颜色小骨，苗明英勇，千载归无。阿兄我如何？听得这是的，请用此，今天我便完做你之错。听得这，你真是使人厌恶。彼此，请用口上红剑，亦有何患之事？这是鬼怪路边的武林毒蛇小教。鸳鸯，想将提崩。听到此，我现在是请用这位盟友，但依旧是敌非友，这就是暂时战友。哈哈哈！将后人的信用口之手，来测玉大会信用口。净土君可有宣告今日局面？不管过去现在，你听到这该也是失败者。哦，地址是请用者今日又将失败，请用者这是胜利者，但非是在场之人。信用口之手，这是你眼前的我，用脑请用者，是吗？你今日真有觉悟，你可亲身见识。好，请用者足闻信用剑豪，气势撼天。用脑将下论断，直袭净土君。好。是何魔当前被我一同对付净土君？哈！我确实也真容易进入水，但可惜不是现在。那今日就是你败亡之时。好，一场虽然两人将下分输胜，现在你已非我对手。好，你。是来，父母绝对。足见玉小红魔，信用虚无之力，竟得体天道子，已经有虚无之力，行奇吗？好，永续不足。为青龙者专业应战，净土君节节败退，危急间，乾坤无量，火气八卦，天化金星，无量劲药。只见净土君练成剑龙之击，两人交手，无分边手。夫妇见证净土君之实力，真好，再让我惊讶吧，好友。也如愿面对战袍加身的青龙子跟着子，净土君玉小红魔各显机灵。魔下
吞天，洪荒无尽，天怀之极。既设两位凶杀不了六小红魔，是吗？那就一起相逢别克如何？好。天道者顺化他风，青龙者心中了然，两人别克之声，用心会，用心会，昏天灰地，骚动而出，镜头阮六小红魔，定时败退。用心会，令人怀念。你终于出面了，因此形容者公会为突回形容好，真好，基础不克，再对一招如何？有何不可好？正用赛因定乾坤，好，用天不九霄，真好，上头用手千里铁孤鹰，引流河畔一定红，引用兵官正不济，正用人色激情合将，动雷寒地一刀挥，突进。得此我不用。哈哈哈哈哈！面对我，曾经敌对的人，果然无法动心。请他果然就你，应以我配合。当然，已亏吧？人想赢我，也无够资格。哼！亏。